气象看大爱陪您聊天气，今天是夏季典型的形态，中台卡努的外围云系呢，现在也渐渐靠近台湾东北方海域。我们从路径显示图看到哦，中度台风卡努呢，目前距离台湾还远，位在台北东南东方大约1000多公里的海面，而未来它行进的方向主要是朝琉球海域的方向。对于台湾是不是有影响呢？这和上方的高压带牵引会有关联。那么气象局今天预测的路线呢，是比昨天稍微偏北了一些，星期三、星期四可能就是比较接近台湾的一段时期了。那么从卫星云图看到哦，这是卡努的台风眼，而它的七级暴风半径呢是250公里，逐渐的接近台湾的东北方海域。而台湾中部以北呢，目前有一些云系，渐渐的北风带来一些外围云系之后，甚至受到一些外围环流的影响，所以北部地区降雨的趋势会渐渐的增多。而今天的白天呢，在中南部地区、东部地区以及东南部呢，午后有雷阵雨，入夜之后已经趋缓，只剩下北部地区渐渐的有水汽进来。而到了明天白天，台风外围云系靠近台湾，使得基隆北海岸地区、北部地区还有马祖有局部短暂阵雨，其他地方是多云。那么午后山区呢，有零星的短暂阵雨。当然，很多朋友接着想要安排父亲节活动了，这个礼拜的降雨预测提供给您做参考。这是星期三和星期四，卡努台风进入东海之后呢，外围环流会让西半部地区降雨机会大增，山区可能有大雨。而风向西北风区进来之后呢，台东在星期四有机会出现焚风，东部也会升温。到了星期五呢，风场是转为西南风，到时候中南部地区出现阵雨或雷雨，那么北部和东部呢，则是午后雷阵雨。这个礼拜呢，整体气温各地是31到33度，局部地区较热。生活Follow Me，小丁你要告诉您，关心台风动态的朋友，星期二到星期四可以多多的留意气象局的网站，并且收看大爱台的各界新闻。而上个礼拜呢，杜苏芮台风使得东部、南部出现豪雨，山坡地含水量多，土石容易松动。假设有靠近的话，请您随时注意安全。那么这个星期沿海有较强阵风，容易有长浪，请您斟酌海边活动计划。星期四之后，西南风会影响，到时候中南部各个城市多雨状况，建议您要先检查排水系统。继续提供给您明天详细的数据。